水哗啦哗啦的，像瀑布一样流了满地，不止地下室停车场，就连大厅管委会柜台地面也到处都是积水。这里是大同区斯文里三期首善社宅，也是台北市首件公办都更案。市议员陈秉甫接获管委会陈情，表示大楼淹水问题修了很多次，从去年修到现在，修了一年多还会漏水，让居民相当不满。大厅跟柜台这边也淹大水了，公益里会叫咩点胶，是要哪点胶啦？台北市下午下了一场豪大雨，在各地造成了严重灾情，连台北市第一个公办都更的社区斯文首善也逃不过，不但一楼淹水，地下室停车场大淹水。问题是斯文首善落成到现在才一年半不到，这一年多来不断的漏水淹水。台北市的公共工程品质经过这几年的努力却依然没有进步，如何让市民相信台北市政府接下来的公办都更该如何的推动呢？陈秉甫表示，北市府新建的社会住宅频繁发生漏水淹水，居民不堪其扰，代表市府的施工监工品质出现系统性问题，要求都发局检讨改善，才能挽回住户对市政府的工程品质信心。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。